咳嗽多久了？断断续续1-2个月了吧。断断续续，晚上要不要？晚上2点到4点。2点到4点。对。有没有鼻塞流鼻涕？有，之前看了中医也是属于鼻炎。有鼻炎啊。现在咳得很频繁吗？晚上？晚上，昨天和前天都有咳。都有咳啊。我因为他前天咳嗽，给他喝了那个益痰剂。益痰剂化痰的。对。咳嗽断断续续咳了2个月，1个月。对，他就是好2天吧，然后又咳了，好2天，然后又咳了，这是不是好像看到？有一些你要调体质，把脾胃功能恢复，让它不那么出汗的那么好。那白天自然的运动出汗没关系。那个没关系，主要就是晚上睡觉。它主要是虚汗出的多，就风邪就容易入侵，风一吹啊，或者是容易感冒，是这样子。像他这种咳嗽是鼻后滴漏所导致的，是鼻涕往外面流，刺激喉咙引起的一个自愈性咳嗽。我们治疗的时候就不能吃止咳化痰的药了，也不能吃镇咳的药了，因为它的根源在鼻部，是鼻炎所导致的。所以治疗起来，我一般是桂枝汤打底，加点黄芪、白术、健脾的就可以了。把咳嗽控制住之后，后期的话一定调理脾胃，根源还是脾胃虚弱，出汗比较多。只有把脾胃调理好之后，这个咳嗽才不会反复。